妹们，我今天要和姐妹去露营。虽然外面的天有一些的阴，但是别管，别有一番风味。我今天起个大早，把我拖了好久的染发先给它办了。染之前呢，先用乳液在头的周围都涂一圈，先染下面已经变黄的这一部分。我每次最后都是直接用手套给它包起来，这样它比较暖，就比较好上色。化妆化妆，我今天找了一个这种秋日氛围感的妆容，虽然啊已经立过冬了，但是这真的很适合露营哎。那我今天穿粉色，色系稍微调整一下。哇，好闪！灵魂小睫毛夹上，来个奶杏色的腮红。眼睛色还不错，这个嘴巴子虽然爱掉，但是真的嫩了，再涂。由于头发一直被反复汗湿，没有办法做造型，戴个帽子我就更。